是这个月历呢，主要是请分队的警消同仁啊，到我们下营的各大景点，例如我们的下营上帝庙、盐水龙纪念公园等等景点呢，去做一个拍摄。我们希望借由乡土文化的风格呢，能够行销我们一个下营的观光地区景点。民众看到我们的防火宣导月历呢，也可以提醒一下那个防灾的观念，加强防灾的观念。那希望大家都能够平安度过一个金鸡平安年。